魔岩有事禀奏。杀神，我党杀佛，死在我的马蹄下，是你的荣幸。谋定而后攻。取江东之众，与天下争衡。人都在计划之中。算你赢。天机不可算尽，举江东之众，与天下争衡。大仇未报。杀神，我党杀佛。是时候表演真正的攻术了。北方有佳人，一顾倾人城，再顾倾人国。无愧于祖先，吾的未来，交友所至未遂，待君臣善始不善终。